蒲公英像这样做成蒸菜，配上蒜，好吃的很呀。我今个又出来挖野菜了，咱把这一片的蒲公英挖回家蒸了吃。洗好的菜搁这控着水，控好水的菜放盆来，倒点油拌拌，拌好以后少量多次的拌上面，上点豆光面就行了。咱端了蒸鱼。水开把菜放过来蒸3分钟，蒸好的菜给它抖散以后倒个盆来，蒸好的菜趁热撒上盐拌拌，放点蒜，来点辣椒油，浇点香油。喜欢吃蒲公英的，你可以蘸点蒸来尝尝，不蘸不错也怪好吃的。